钻石胶的银色打底，咱们做一个渐变的感觉。这个钻石胶比较百搭，做跳色呀，然后或者是沾满钻打底都可以，做渐变都很好看。里面稍微带了一点彩色光的小星星，然后我用到的是一个雪绒粉的颜色，在这个银色的钻石胶上面去给它点缀一些，这样我们这个底色看着就有一点那种仙仙的感觉。薄薄的涂一层加固胶呢，先将这个粉给它包住，然后我用到的是彩绘胶，线条笔沾着彩绘胶画出这种不规则的小纹路，就手抖动一点才好看。再用我们那个画花的小雏菊笔去给这边缘去给它晕染开，笔上呢去微微的蘸一点点底胶，微潮状就可以。总共做了两条的纹路，去增加我们这个款式的朦胧感。这一条呢就要稍微细一点，稍微淡一些就可以了。这个雪绒粉啊，真的是在灯光下面或者是阳光下面照出来那个光特别好看。擦起风筝擦掉浮胶呢，咱们沾了三颗银色的小钢珠作为搭配，这样一个简单的小款式就完成了。实物的效果啊，真的是特别闪。钻石胶是有金色和银色两个常用的百搭颜色，给你们挂在下面的小黄车里喽。